咖喱，大叉子。咱接落去讲，咱啊做第二节课哈，要讲的，因为资料太侪了哈，他有先派咧讲了，啊，我伫咧网站顶头加减拢有写一寡物件，吼，啊，有收集一寡 PowerPoint 的一寡资料哈，欢迎大家哈，我有迄个留下的迄个啊做 PowerPoint， 恁拢当去 copy， 好，啊，当下先有一个物件，会当去甲人分享，好，台湾更加侪台湾人吼清醒，吼，咱是啥物人，好，包括咱的身份证顶头。以前拢有一个职业栏的吼，啊，恁敢知恁的职业啥物诶？大家的职业是什么？市农工商，我各位报告拢唔对，起低，哈，你拢摕迄个身份证摕去纳税纳关，吼，是咧起低的吼，所以台湾人吼，一百趴拢咧起低，吼，哎，对对对。因拢走税啊，人因知影，所以因拢摕绿卡，因无爱因踮台湾摕绿卡，因即马是外商的身份啊，吼，所以哦，就足悲哀啦。我继续甲这个课程继续讲完，啊，回后我会留十分钟的时间，予大家问问题，吼，啊，咱回后哪个问问题阁无够，我知影大家向清醒，足侪想要问，足侪想要知影讲，即六十八年来我到底拢发生啥物代志哦？昏迷的当中到底发生啥物代志？大家想要知影，无要紧，咱豆豆拢会当来研究吼。我要甲各位报告，台湾人有两种，吼、哦，啊，不过职业只有一种，头拄有讲过，拢是起低，哈、哦。第一，就是在日本战败前，就活伫咧台湾，唔捌移民改变国籍，是世界公认的在日本台湾人一级后代，伊的英文名，伫咧咱啊做秘书长的控美案顶头写，叫做 The People of Taiwan。啊，正确的国籍叫做 Empire of Japan。当初时，咱的国家的名去用选字对美国的宣战书顶头英文版甲写起来，叫做 Empire of Japan。嘛，唔是即卖日本呢？即卖日本是啥物？小日本，歹势啦吼！伊叫做新日本，唔是叫做小日本。国民党叫伊小日本，唔对吼。咱迄个兄弟仔的名叫做新日本。按新日本已经伫咧战后1946年。的时阵修改宪法，然后天皇就地踏勘，予因准因会当无效忠啊。不过伊敢有来台湾？无来台湾啊，所以台湾那里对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名下，吼、哦。所以咱的国籍甲咱阿公同款，无去改去，只是去用骗去尔，吼、哦。咱中华民国的国籍只是一场梦，吼、哦，一场空，吼、哦。你去伫咧啊做越南的时阵，你讲你中国人，吼、哦。你会受到歧视，吼、哦！你若讲你中华民国人，你会受到敌视。所以台湾人唔是中国人，吼、哦！台湾人是日越南的战友，吼、哦！伊的国籍叫做 Empire of Japan。1945年战败的时阵，咱的宣咱的投降书的英文版顶头的名嘛，叫做 Empire of Japan， 嘛唔是后壁1952年签署旧金山和平条约迄个日本哦。吼、哦，迄、那个日本只是代理天皇管理整个大日本帝国所有领土，不过伊即卖领土，我还有甲各位报告过，宪法有包括领土范围，所以日本的领土范围没有包括整个大日本帝国的领土范围。现在大日本帝国的领土范围里面剩下一组人马，拥有大日本帝国主权继承权，啥物人？台湾人。台湾人的英文名叫啥物？佛摩萨吼，好加在，这拢清醒啊！唔茫阁讲台湾啊，我感觉倒向向伊啊！我讲台湾，我真正倒向向啊！咱叫做佛摩萨啊，爱记哩吼。第二种人，就是1945年到1949年流亡来美国的占领地大日本帝国台湾的支那难民，这支那吼，其实唔是一个歧视他们的名词啦吼，迄叫做秦呐，秦呐，因叫做秦始皇嘛。什么叫做始皇？第一皇帝叫做始皇嘛，所以叫做支那，哦，秦。Chinese people in exile in Taipei， 正确的国籍是啥物 ？China， 哈、哦。所以，伫咧旧年啦，哈、哦，马祖迄边的人有人去申请，去 AIT 啊申请，讲要去美国，结果伊家己的国籍顶头来写
China， 伊无甲写台湾的吼，连台湾都没有了吼。那台湾是即马地方关咧，人叫做台湾啦吼。啊，所以美国嘛做清楚的，金门、甘马祖是福建，中国福建的土地。哦，啊，所以咱嘛希望讲中华民国，你堪要撤退去金马。哦，啊，即马中国讲吼，啊无一个所在较宽，叫做平潭岛。哦，叫去平潭岛遐，啊，已经拢准备好啊，国民党嘛甲资金。把咱这些台湾人哈养猪户哈这些捐款啊都已经拿到平潭岛去建设了一个叫做平潭县哈那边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城是即马台北市因两倍多啊所以因人爱钱伫遐哈啊那个嘛不爱给因遐中国人遐一个遐人拢是拜金的后代吼中华民国是啊做中国人内面痛苦的一群哦遐后代金嘛无讲介好啦吼啊遐人。啊！甲集中伫迄个所在，无伊入去四界爬爬走哦。迄对中国来讲，伊嘛足困扰呢，所以伊嘛无爱哦。伫咧美国的模糊政策下，将这两种受美国保护的人统称为 the people on Taiwan。所以我有也是甲写一个等式，我学迄个工程的吼，学迄个做迄个理工的吼，我一个数学概念啦。The people on Taiwan 等于 the people of Taiwan， 好、哦，就是占领区、占领地区占北方的人民。加上 Chinese people in exile in Taipei， 美国的中国盟友流亡跑路啊，跑路叫走路啦，走路的现代的难民，其实因是难民。结果意味着，要爱你讲，可以改讲难民，啊，无你钱关我较济，我分你较济，叫做农民，啊，啊，比作安尼啦，吼，其实咱也叫做高级外省啥物，族，是伫来遐算较高级的。高級的敵人吼，我也各位報告，大日本帝國的靖國神社有服侍到二次世界大戰的時陣，為國捐軀的台灣英靈，攏總39,100個由日本人應聲來敬拜。所以咱即家去日本靖國神社，日本人看到安尼目屎流目屎滴，足感動的。咱當初是甲約束，為國來捐軀，哦，咱無多。港生不要紧，咱后边死了后再来靖国神社的樱花树下再相逢，大概真有勇气，把家己的性命都捐了国家，后世人再过来做兄弟，哦、所以咱爱来达成咱这先辈的遗愿，咱来靖国神社的樱花树下，甲因来见面，啊，因看到咱嘛足感动的，哦中华民国的中历史，敢有奉祀二次世界大战为国捐躯的台湾英灵？含去用邀去拍国共内战的台湾、日本台湾兵吼，拢无去奉祀呢，拢无伫咧中历史内底呢。所以中历史是中国人的中历史，还是台湾人的中历史？啊，靖国神社，中国人、韩国人叫咱莫去拜，是安怎？咱台湾民众坚持爱去拜，是安怎？因为咱台湾人为咱守护咱台湾这块土地人正死的，把咱的命捐予国家的人，遐个英灵，伫咧靖国神社。李登辉因阿兄李登钦，嘛是伫咧靖国神社，敢有伫咧中烈士？无。所以去拜完靖国神社回来，伊讲我是日本人，阿扁也佮讲你头壳歹去，老汉天。那时阵两个就跳跑去啦吼！你要把这个秘密甲讲出来吗？我八当的任期还未到嘞呢，吼，伊要继续领薪水嘞，吼，吼，所以无爱讲，吼，啊，一个退休去啊，所以中华民国的总统退休金足多呢，吼，啊，但啊除了领啊做一个月领较侪钱以外，佮办公室费用哦，伊用钱甲这个总统甲包掉。其实民总统啊，台湾关系法，台湾 authorities on Taiwan authorities。啊 ，government the governing authorities 的那个局长，哈，台湾的局长，哈，所以李登辉先生敢是总统？不是，是台湾管理法的局长尔，哈，局长尔。阿扁啊，嘛是东桥的局长，马英九嘛是东桥的局长，哈。啊，咱的英雄无伫中烈士，咱的英雄伫对靖国神社，哈。这就是咱。啊，做时间的问题，即我卖阁做真侪解说啊。即咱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的许可哈，咱谈迄个美国的一些那个哥伦比亚
政府那边登录的一个证书啊。即其他的我卖讲伤侪啦哈，因为咱这个物件，美国拢按照这个在号角最后一次吹响的时候被提到空中与主相见，拢伫咧圣经内面吼，按照这圣经的定数在甲咱安排吼。啊，看有诶，看有，看无诶，看无，即我嘛袂当解释，讲这种物件我袂当解释。吼，啊，伊诶，我当甲各位提示吼，美国会安那对待咱台湾人，步调程序安那做？都、就是伫咧这三个经节，第《帖撒罗尼迦前书》第四章哈十三至七，第二个就是《哥林多前书》第十五章五十至五十八，过来《启示录》的第十章五到七，还有第十一的十五到十八，好，这都是美国的这个，你甲咱处理一个定数哈，啊，这我有写了哈，这我，哦，你要写起来，其实你若有迄个要做随身碟哈。你也当个提起个当咯，我内面拢有啦，这无所保留哈、哦。可是我不能解释里面写些什么，可是你们可以去大家去看啊，这是一个预言呐哈。圣经做这物件，美国人做代志，拢按照伊的计划哈。啊、哦，其实恁这门写者，这个像这铁三龙，这里要写者也做铁钱啊哥钱啊，安尼就使哈、哦。关键字哈、哦、啊，少年呢，等去多用一点心。后边要借用恁的力来建设咱的政府，咱的国家，吼、哦，爱非常的，爱非常的迄个努力吼，才有法度吼，把咱的台湾经营好势，吼、哦，互底关了久啊吼，啊，规工苦求，吼、哦，真切的恢复咱的名，迄个也做恢复咱的家己的国家的时阵，咱用咱真正台湾人的面目向全世界来甲行出去，吼、哦，正牌。战败一点啊，都无感觉，未感觉讲会有啥物好怨叹吼。战败，咱都爱认输，咱毋茫去做战胜国的中华民国。结果中华民国嘛是战败国，吼、哦，伊个真正的主权汪精卫，他也是被美国所打败，好、哦，所以是流亡难民很久了啦，这个流亡的哈、哦。OK 啦哈、哦，我继续阁讲后一个章节哈、哦，这内容我不要写，我不要讲太多，恁有时间的人，恁就对那里做随身碟去甲看哈。哦咱来认识一下大日本帝国的宪法的简介啦，吼。大日本帝国是日本基近代主权立宪而制定的首部宪法，公布伫咧1889年，明治22年2月11号，伫咧1890年，明治23年的时候来实施。好，这章节不重要，重要的是呢，就是说呢，日本。日本有两套宪法，一本叫做战前宪法，一套叫做战后宪法。不过我要对这个战前宪法甲各位解说，就是说呢，这个条文当中7章76条哈，这个宪法本文伊安那生效呢？日本天皇用诏书和宪法生效。我要问各位，诏书和宪法生效，所以皇帝的诏书比宪法较大啊较细？较大吼，天皇用诏书和宪法生效，所以天皇的诏书较大。咱台湾人加入大日本帝国宪法内面，是用宪法还是用诏书？用诏书吼，所以伊的层级高于宪法会议。所以台湾人加入这个啊，做大日本帝国，正式成为公民身份。是伫咧1945年4月7日咧时阵公布诶，哦啊，所以咱就知影讲，即个明治宪法诶诏书和明治天皇诶诏书和宪法来生效，诏书较大，嘛较有效。啊，咱台湾人嘛是诏书承认诶，毋是宪法会议，所以咱进前有一寡学者讲，无找着台湾人加入大日本帝国宪法诶证据啊，我讲太无。这就是啊，吼、哦，这就是啊，吼、哦，啊，这是新日本宪法的啊做诏书啦，吼、哦，写讲皇上啦，皇帝都是啊做日本国的总理，吼、哦，基于新日本，所以日本伫咧1946年11月7日，皇帝改号的名叫做啥物？
新日本，毋是整个大日本啊，所以无包括全部的大日本啊。啊，伊要把这个宪法颁布之的时候，就开始在就地踏勘，所以伊无来台湾甲平哦，所以台湾平哦，继承伫咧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啊，日本国是天皇用诏书予伊独立出去啊，所以咱台湾人直直话讲台湾要独立，结果日本早就独立出去啊，闹跑啊哈，闹跑出去才免承受战争债。结果啥物人咧帮大日本帝国咧行政经济？咱台湾人，咱台湾人唔呐饲猪尔呢吼，咱阁兼负担迄个做迄个正白家迄个做迄个战争债呢吼，所以咱台湾人可怜的所在啦。啊，恁足够赚的啦吼，24小时轮班咧赚钱吼，啊，钱阁拢阁安尼老老实实阁摕去管的，毋是摕去税的吼。这天皇的印色啦吼，啊，伊分做三波啦吼，就是安尼吼。过来，要大家知影者，讲和条约哈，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以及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好，所以这个马关条约是马关条约啦哈，马关条约，中华民国讲马关条约，日本讲啊做下关条约，伊这个关系是写伫对呢，写伫咧前言，好，这部宪法这部条约诶前言，你有看到这英国啊写一个外无？这不是李永成家己做诶哈。这是亚洲迄个外务那正式文件，这正式文件吼，唔是李永成家己做出来，这浮水印，我起来翕相尔吼。所以这个物件是皇帝对皇帝之间的交易嘞，咁是国家对国家，唔是呢。中华民国刚才讲交易，讲李鸿章哦跑去上权辱国，然后那个把台湾割让给那个日本国，李鸿章割让台湾给日本国，暗度台湾是那个李鸿章的那底下底的物件，讲甲足好笑的吼，啊，咱嘛先甲拍拍棒嘞，吼，咱嘛先甲拍拍棒嘞。国家主权是落伫啥物人底下底？日本天皇啦，甲迄个所有皇帝落底下底啦吼，唔是李鸿章的啦吼。啊，咱后边含日本要安怎做呢？因为日本到底伊是要当个效忠，还是无要当个效忠？咱到今日也唔知影，吼，唔过伊。知影咱已经出来要继承大日本的宪法的主权的领土了哈，所以他很紧张啊。为什么他很紧张？因为之前台湾人戆戆唔知影，吼，唔知后来捡财产的，啊，起码拢精神啊，啊，财产拢挂伫个身躯顶，吼，什么财产？第北方四岛，即马底含啊做莆田迄边咧交涉的，北方四岛是在谁的口袋里面？大日本宪法里面啊。还是在日本国的宪法里面，当然是在大日本宪法里面。好，那是皇帝的，不过不是日本国的。好，啊，所以安倍晋三伊调了吼，甲今年的四月二九去甲迄个俄罗斯交涉讲哦，啊，我即卖要效忠皇帝啊吼，啊，你北方四岛要还我啊吼。普京安怎讲呢？等于读册啦，回去读书啦，读什么书？读宪法啦。看你的宪法领域，敢恁皇帝敢有甲你画到遮来啦？无啊，对吧？68年来，伊拢无修改宪法呢。包括讲，恁有看到遐一个写一个讲，哦，迄、那个冲绳县复归祖国日本40周年纪念日，我甲各位报告啦吼。冲绳真的回归了吗？没有，还是在美国的占领之下。我甲各位报告这是什么因素吼？咱伫咧1945年的时阵战败。1952年的时阵，日本国哦，不是大日本哦，日本国已经脱离开大日本，已经独立出去的日本国叫做 Japan， 伊去签署一个叫做《旧金山和平条约》。好，那时阵是几年？1952年，冲绳回归是1972年，这门差几档？差20档呢？20档啦，1972年的时阵对啦，1972年，1952年行《旧金山和平条约》。如果就是在和平条约里面有包括冲绳，麦公台湾有包括冲绳的话，那冲绳为什么会多被占领了20年的时间？那就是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没有包括冲绳，只有包括修宪后的日本国，包括台湾呢，赶快啦，台湾是到今麦阿不回归啦，吼，啊，冲绳县的人吼，中华野人今麦啦。大概迄个亚洲迄个5月15日时，因拢会有一个迄个纪念日，讲要去亚洲主权回归，拢会去游行啦吼，足欢喜啦。其实哦，当初是美国，吼，甲日本国
这两个国家拢伫对联合国内底吼，所以日本国即马是啥物？背叛祖国的日本，咱的皇帝周边拢一挂无甲效忠的人，这个人是啥物人？日本人对，日本国的人啦，日本人会讲到我呢，我嘛包括日本人，不过日本人有两种，哦，中国有一种，日本有两种，第一有效忠的台湾人，第二就是无效忠的日本国的人，啊，咱的皇帝向。叫周边拢一挂无效忠的人，安尼有算关起来无？关起来啊吼！所以唔过伊无写一个啊做天皇关系法哈，无写这个法啦吼，这开玩笑的吼。我不要各位知影啦吼。1952年的旧金山和平条约无包括奥克纳瓦，奥克纳瓦是伫1972年的时阵，因为炸两当了，1970年的时阵哦，因奥克纳瓦人甲变，因足讨厌美国人啊！吼，美国人你甲占伤久啊，恁这個军队来遮。武家就袂属于讲你来遮度假安尼，看到足恶杂个，甲一点仔纪律都拢无，吼、哦，所以尾啊，因就去甲伊变，啊变变个时，美国为着讲要来安大这个人吼，总爱签一个讲，哦，我迄、那个甲迄个占领权卖给日本国，让你冲绳回归日本，哦，大家就欢喜拍拍我吼，就欢喜个嘿，恁大家发现着无？美国第七舰队的母港伫对。横须贺啊，对对，日本国的横须贺啊，日本国宪法里面的横须贺港。啊，我要借问你咧吼，美国当初是收日本国3亿2000万美金了后，奥克纳瓦的美军敢有落跑啊？有撤退未？无呢。按照美国战争规则，他必须在90天收完钱之后，90天之内撤离开冲绳呢。结果到现在40年了。大家拢去遐庆祝呢，庆祝讲他祖国回归了，有没有？有没有回归？没有回归，啊！佮你骗，即摆日本人个马头戆戆呢，你佮想啦？美国的军队还在奥克纳瓦那边拉拉手，好、哦，咱呢咱进前个有一个先卖讲，人家打菜每天在那边喝椰子汁，或他们的葵小姐，吼、哦，啊，敢真正回归啊？无啦，日本国即摆敢有迄、那个也做解毒战呢啊？无啦，即摆赶快去。第七舰队占领当中啦，整个大日本甲即马拢还阁伫美国个掌握之中啦。敢真正就算和平条约有包括冲绳没有？所以咱对这个所在当印证一件事情：旧金山和平条约不包括整个大日本帝国领域，只包括修宪后的日本国领域。所以普廷甲因个人蛮贵个人，一万七千贵个人，诶，日本诶，迄些北方四岛个人，甲再当日本，啊，甲伊占领，占领甲真袂瘾行伊。吼、哦，古来个首相拢去找伊讲要讨，讨到有时阵叫当读册，足简单嘞。伊拢敢做做普廷这个啊，做迄个总统哦，伊嘛做足好做个啦吼、哦。日本人要来甲讨讨个时阵叫当读册安尼就好啊。哈、哦，因个宪法唔是大日本帝国宪法全部个领域个领域，啊，咱台湾人全部继承。所以后边换咱来讨，来甲俄罗斯个总统普廷来讲哦，北方四岛现我好啊，唔好。好啊，好，会当换咱来找伊讲，伊会叫咱等伊看册无？袂啦，换我叫伊等伊看册。你看嘛，你俄罗斯的迄落，敢有包括这块领土？这块领土是我大日本帝国的关键迄人向来管尔呢，无代表讲因兜的菜园啊拢你的呢。哦，袂当袂呢吼，落地下底迄个做迄所有权证，唔是伫个落地下底，哦，是不是安尼讲？所以吼、哦，咱大家清楚，咱是完全继承。大日本帝国领域，不过伫咧日本国迄地已经独立出去啊！啊，即嘛日本国讲伊要连岛，当然他要恢复效忠，吼、哦，这是我关系啦吼。迄、那个日本国，吼、哦，即因迄时阵就讲个日本国宪法无效，要求一群人你甲讲，那废除新日本宪法，因新日本宪法。伊是一个占领者的意志，吼，啊，逼天皇去签署的，所以有一部分人认为伊无效，啊，有一部分的人讲爱修改，就即马会安倍晋三，吼，这是伫咧，恁若有注意看，捌看过我的课的人，即伫咧旧年差一年半前哦，我就咧拢讲这个物件，一年半前伊也袂做首相的吼，啊，我就咧讲这个物件吼，因要求要修改，
日本应该爱先修改宪法，效忠主权者天皇，再过来把这个日本国的宪法给废除，回归大日本帝国宪法，伊才会当去甲普京讲，普京，北方四岛行我，啊无你等于看册看卖啊咧，我你等于看册，我你等于读册，吼、哦。那毋是咱台湾民政府会起来吼，会论述，然后来甲推演吼，无人知影这代志，含日本人嘛毋知影。做甲日本首相，伊嘛毋知，日本袂当讲首相，日本总理吼、哦，做甲日本总理，伊还阁毋知影讲。伊个落地啊地到底有北方四岛无？你有落地啊地有，即会当去偷嘛？无哪会当去偷吼？钓鱼台虾米人诶？中华民国八年的时候吼，叫做感谢状吼，福建的人踮迄个钓鱼台遐发生船难吼，伫尖阁群岛遐发生船难，伫咧日本帝国八重山郡吼石垣村，所以钓鱼台上诶，日本诶啦吼，中华民国诶。驻长崎那拉萨基的啊，做领事叫做冯冕哈，来给伊写一个感谢状给伊呢哈。因救到日本的人，哎、欸，中华民国的人。这韩国甲大日本帝国的关系啦哈，当初是马关条约了后，韩国讲这原本是啊做我清帝国做附属国，叫清帝国这都已经做迄个身体伤歹啊哈。我去含迄个做我大日本帝国，啊，即等于皇室和平条约，吼、哦，所以一旦讲啦吼，迄、哦那个韩国算是大日本帝国的一个迄、那个，算者我去伊边一个拖油瓶啦吼、哦。不过他是养子身份，他有权可以继承大日本帝国，所以大日本帝国除了咱台湾民政府无咧以外，佫一个母的吼，迄、哦那个人叫做北韩。伊直直拢伫咧电视上叫做李春姬，伫咧骂韩国，就是南朝鲜啦吼，南韩，咱讲个南韩吼，佮骂日本国，讲伊哪呐背叛祖国，数典忘祖，爱敢捌骂天皇，毋捌啦吼，伊嘛慢嘛慢骂台湾，伊拢骂迄两个国家尔，迄两个国家佮伊啥关系？我袂晓佮伊报告吼，咱个兄弟啊，佮古老个吼，背叛大日本帝国个，即嘛就是。南韩甲日本国，啊，日本国即马正在改变，啊，南韩要改变就难嘞，哈，南韩呐，啊，毋过北朝鲜，因迄边三代拢叫做啥物呢？将军金日成、金正恩、甲金正日，三代拢是世袭将军。你有感觉讲，这世袭将军听起来很耳熟，有无？什么是世袭将军？幕府将军。所以因咧骂日本国。骂韩国是咧骂啥物？背叛祖国，背叛啥物人？背叛大日本帝国。啊，伊个身份是啥？幕府将军。吼、哦，啊，咱大日本帝国个领土范围包括朝鲜。啊，当然，伊若无要欢喜要当个，做伊卖当个嘛无要紧啦吼。啊，若要当个，咱嘛欢迎；无要当个，因为因是养子，因是亲生囝。吼、哦，因伫咧。收归入去日本天皇的落地啊地时阵，已经是一个成人的一个政府啊，因早就有政府啊，毋是台湾无政府的状态，吼啊台湾是无政府的状态，由日本然后摕到三分之一的台湾了后，过来逐一征服那个整个大日本帝国，建制主权，啊，我来讲这个关系。大日本帝国伫咧1890年的时候实施了哈，那1895年的时候下关条约，台澎群岛永久割让给大日本帝国天皇，所以大日本帝国天皇伫咧1890年的时候就有这个宪法了，所以咱家里的时阵，迄时有宪法无？有啊哈，所以我们是被加入一个有宪法的国家，算是法治国家，那以前讲做文明国家了哈。1895年到1915年，甲西来安事件叫做伊清风事件吼，嘛是叫做玉泽事件，迄是最后一届反日本占领的一个精神吼。啊，台湾人迄时阵有台湾人吼，
认为讲伊个祖国就是中国吼、哦，所以无爱吼日本人管。啊，然后迄时阵都开二十档的时间吼，大、哦、日本帝国全台征服，啊、哦，进入训政时期，啊、哦，即军政时期进入训政时期。中诶，即、欸這个征战吼，即、這個、征服吼，毋是讲人家枪拍，毋是讲人家倒台哦吼。我也过去报告，什么叫做征服？征服有包括两种，第一对自然融合，就是讲，可比讲我要甲你征服，啊，你个要爱你个财产，落地下底个财产，要安怎甲你爱？第一甲你拍，啊，无招你去跋筊，吼、哦，这算较歹个啦吼。过、哦、另外一种，我甲我个查囝嫁予恁后生，哦，啊，然后生个孙是恁孙，也是阮孙，嘛是恁孙，嘛是阮孙。啊！你的财产变恁孙的，啊！我的财产变阮孙的，安尼叫做自然融合，这嘛叫做征服。所以日本派着伊的王族过来，普通人佫不爱娶，娶啥物？咱的原住民拥有诶首领吼，拥有主权的人去干交换血缘，吼、哦，叫做贵族通婚，这叫贵族通婚吼、哦。所以大日本的足侪人，日本的王族贵族内面足侪咱台湾。诶，原住民诶，会他迄个系统，啊，但台湾这派诶人吼，这派即卖目前但台湾诶原住民，足侪拢有日本贵族诶系统，即叫做贵族通婚。毋过，国民党诶中常委吼，叫做廖万龙，迄个人叫做乌江大王。即所以我当下请伊名出來，因即句话伊讲诶吼，伊嘛我嘛欢迎伊加告吼，因迄句话伊家己讲诶吼。伫咧2011年五月七号先讲啥物？原住民很多是什么杂种？讲这杂种实在足歹听，不过我要甲各位报，要甲各位讲，嘛要勉励咱这原住民不要看清自己，恁是台湾的贵族，嘛是大日本帝国的贵族，伊甲贵族拍到哪像伊乞食，所以咱伫个咱的原住民直直用消灭。当初是战败的时阵，咱的原住民还佫要甲120万的人，即马剩偌济？剩50万人，50-60万人。剩较无一半，人是咧减少，人是增加是减少。咱台湾人是一直咧增加，对当初是680万，即马增加到1800万，啊，底也袂当算啦吼，底也袂当算靠做诶吼，啊，1800万左右，啊，因原住民对120万降落来，甲剩50几万，你看因安那过生活诶，所有诶利益全部拢扣遐，咱讲外省啦吼。台湾外省食规工啊，那是外省，吼、哦，拢叫遐中国人甲咱食了了，吼、哦，按遮利益，因为农民的利益从谁身上取得？从原住民身上取得。所以中国国民党廖万龙吼，迄、哦那个乌江大王迄头家啦，做好起来吼，伊、哦、有讲到一个历史的事实，不过伊讲啊足歹听，不过我嘛各位讲，伊是阿要安尼讲，我替伊解释啦，伊爱付我薪水较对，因为我替伊讲好话啊。哦、我讲，我也讲，你唔是乌白讲啊，你讲的是事实。不过杂种真的很难听，是贵族通婚，哦、所以这个征服唔是干那抬来抬去尔哈，不是只有征战、哦、不是只有那个打而已哈、哦，还有很多是切大饼的，哈、哦、啊，咱阿做平地人切大饼，因是泰山地的哈、哦，做亲情啦哈、哦，做亲情就征服啦。我若无甲阮某征服，无我是咩啦生囝，同款意思啦吼。恁若无恁的囝若无甲恁的新妇征服，你是咩？你咩抱孙？同款意思，这叫做征服啦。不过这是好的征服，吼、哦。啊，像国民党这就真正做要求过啦吼、哦。你像阮下岗遐，我唔知影其他的所在，阮下岗遐吼，足侪拢无爱嫁迄个乌仔吼，是安怎？介难钓，迄真正是歹种伊吼。过来1915年。到1945年3月31日，伫咧4月7日进行台澎群岛皇民化，对训政时期结束，进入宪政时期。中华民国有甲咱讲吼，一个国家要建一个政权，要建一个国家，要建一个有三个程序：一个军政、一个训政、一个宪政时代。吼，这大家拢知影咧吼，大家拢我有去读迄个说中华民国迄个做军训，哈，军训哈，军训有讲到这个，因为军训跟战争法有点关系。所以当初是要甲迄个蒋介石，迄个做要用孙立人来搞蒋介石甲换掉，唔是无原因，尾也是孙立人伊家己无爱哈，因为孙立人是踮美国遐学战争法，
啊，较袂像蒋介石安尼吼，土匪，吼、哦，去啊做日本士官学校，听讲过逃学，吼、哦，逃不完啦，吼、哦，逃不完啦吼。过、哦、来，1945年4月7日，大日本帝国诏书，和台澎群岛人民拥有参战权与参政权。唔啦，参唔是叫你去死尔嘞，你阁决定讲你要去死唔去死哦，叫做参政权。啊，你若有参政权，你有投票权，你会当讲哦，你去死都唔忙，我去死哦，袂使哦。参政权跟参战权必须一个权利一个义务，互为权利跟义务。你会当投票讲我要参战，唔过附带条件，你的后代嘛要去参战。哦，所以不是干呐，讲投票叫别人，所以人台湾话讲一句话讲，别人惊死袂了嘛，袂使哦。哦，这个参政权跟参战权，一个让你决定，一个让你去参加，拢爱有。好、哦，台澎群岛成为大日本帝国固有领土，内地延伸，最内地对对来，从大日本帝国延伸出来，从宪政时期开始，大家注意，这个、时间点，总督府的官职。原本是由日本天皇派过来，换什么人派？转移给内阁去派就好了，因为是大日本帝国宪法去使用，所以宪政时期的那个台湾总督府，好、哦，是其实是伫1945年4月7日的时阵才开始的，好、哦，伫1895年的时阵，甲1945年4月1日之前，拢是由天皇来任命。好、哦，就是安尼。过来1945年8月15日，大日本帝国投降，美国军事占领日本琉球、台澎群岛。台澎群岛由美国麦克阿瑟一号命令，蒋介石指派陈仪代管。过来1945年10月25日，大日本帝国总督府叫蒋介石解散。我要问你啦，吼、哦，美国若讨厌英国的迄个首相，会当甲伊内阁解散无？袂使，迄外公呢？对啊，啊，蒋介石你是大日本帝国的什么人？什么都唔是呢？啊，你凭什么要解散？迄叫做违法解散啊！不过也是事实，已经造成事实。好、哦，任何国家不能介入别国内政。中华民国，它甚至还是联合国的常任理事国、哦，它要不要遵守国际法？要。这一句“任何国家不能介入他国内政”，这是联合国宪章里面的嘞。那、啊、他有没有违反联合国宪章？有啊，哦、所以台湾总督府官职还在不在？我各位报告，在，只是目前 suspend、哦、目前被悬置了、哦、被悬置起来、哦、那1946年初春，日本国政体草拟修宪，大日本帝国天皇巡幸日本国政体国境，亲自就地踏勘。这就地踏勘嘛，写伫咧马关条约顶头，嘛。日本天皇在走的时候，嘛是亲身去就地踏勘。好、哦，日本国的政体的领土范围，比照马关条约模式就地踏勘。法理上有两个天皇产生，一个是大日本帝国被占领状态之下的大日本帝国天皇，一个是日本国没有被效忠的天皇。哈、哦，这个有没有很奇怪？不会，一点都不奇怪。我各位报告，你有没有听过大英国协吧？好、哦，大英国协现在存不存在？存在哈，大英国协的女皇，你请加拿大女皇是谁？伊丽莎白。那澳洲女皇是谁？赶快哈，纽西兰是谁？也是，那是三个不同的国家。好，那英国的女皇是谁？伊丽莎白哈，你奇怪拢伊丽莎白，好，无唔对，无规定一个皇权会当拥有几个国家，国家必须效忠主权者。啊，所以大英国协女皇伊丽莎白。他有没有国籍？没有国籍耶。大日本帝国天皇有没有国籍？没有国籍，他甚至连名字都没有，无名无姓。因为他是被效忠的，被效忠的对象，他不是效忠于国家的对象。好、哦，你知道为什么？在他是至高，他是最高，不是至高哦。哦，国家的主权的那个宪法是至高，可是宪法是那个主权者是最高统管。好、哦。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就要知道，大日本帝国已经在1946年的初春开始在就地踏勘，好像没来台湾，也真的可惜他没来台湾，他如果来台湾，我们台湾根本不会跟日本国离开，我们现在不用这么艰苦在
只猪仔赶到大只，然后拢无要杀，拢安尼，过许猪仔叫你行哈，和猪仔管人哈。1946年10月3号，大日本帝国天皇签署同意日本国修宪架构，日本国政体脱离大日本帝国政体，唔过无包括帝国的台湾甲澎湖，因为天皇无来咱家拍拍坐，好佳哉无来拍拍坐哈。啊，所以咱为继承大日本帝国宪法的领土，啊，日本国伊无通继承，吼，已经独立出去啊，分财产分出去啊，哈。1949年10月7日啦，哈，大领占领的政府因为政变来流亡，啥物人？蒋介石啊，哈，走来伫咧本来叫陈仪来，啊尾来换伊来，哈，就着内战未结束状态赖在台湾不走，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823炮战打了21年了哈，单打双不打，捌做过兵的人会先拜请你举手者。你捌去金门遐做过兵，拄到823炮战，请你举手者。有啦哈，是不是单打双不打？战争阁有咧单打双不打的，迄叫做啥物？演戏啦，演戏要骗啥？欺骗全世界讲中国阿拉个阿咧拍蒋介石啊，啊所以美国你着爱保护蒋介石啊，互伊淡淡的唔好走哦。你在创啥？你欺骗全世界啦！哈，因为蒋介石的政权是美国的盟友，所以他要保护他的盟友，把他收留在这边。不过，敢真正美国人想敌咧，想土敌咧，其实美国人作土敌咧哈。啊，伊都叫人拍，啊，我都保护伊啊，无就先来台湾遐小大者，迄台湾我占领起来的日本土地啊。安尼两年呢，结果他赖着不走，因为823炮战一打就打了20年，都在演戏。外面问各位啦，823炮战有没有打到澎湖跟台湾？没有，一共打了几年？21年的时间，他没有办法打台湾跟澎湖吗？我各位报告，周恩来他搞足清楚的，因为伊读个国际法吼，全世界敢若一部国际法尔，伊嘛有读国际法，伊伫莫斯科大学学的，好，所以伊知影，对美国的占领地开枪的话，等同对美国怎样宣战？这个囡仔是叫美国掠去关的了，迄什么人的囝？大日本帝国的囝，所以伊嘛向日本甲美国来宣战哦，是不是安尼？啊，美国当初是独立战争，他是向谁喊独立？向大英国协喊独立啊！伊原本是什么人？原本是啊，做大英国协里面的一个殖民地啊，好、哦，拢总13个州，即马扩展到50个州，好、哦、啊，所以美国是英国入侵的什么人？是咪伊个囝？是啊，后边你个囝会向你发独立无？还是向隔壁发独立？啊，所以台湾人足奇怪吼，台湾人都毋是中国人个囝，结果拢去甲中国人发独立，足奇怪啊！独立对象搞错了吼，公车车啦吼。所以美国讲吼，台湾袂当安那，袂当独立，因为台湾人发独立个对象唔对啊吼。是啊啦，因为你都毋是中国人，啊你叫你啊中国发独立，啊你个落地下底都无你个。户口名簿都无你的名，你的名是讲你是伊收养的啦，吼、哦，伊抱来一个幼囡仔，伊去抢来一个囡仔啦，吼、哦，啊结果啊叫阿爸呢，吼、哦，啊佫甲饲呢，吼、哦，啊结果咱台湾人根本都唔是政，伊唔是咱政治上的阿爸啦，咱政治上的阿爸是啥？日本天皇向来关啦，啊迄个做美国来，甲这个台湾这个囡仔等落中国去管理，安尼尔尔，啊你台湾人。你要向什么人独立？你要独立嘛，是向大日本帝国。结果我甲各位报告，嘛无机会啊。因为大日本帝国的政权，韩国独立出去啊，吼，歹势。啊，奥克纳瓦嘛，登去甲啊做迄个大兄去团圆啊，吼，大家拢分手分出去啊。韩国、日本、奥克纳瓦拢出去啊。春香，所以台湾人唯一继承大日本帝国领土。所以現在最近有說在南海那裡有找到很多油，在釣魚台那裡找到很多天然氣，那誰的？咱的啊，不過有誰的？唯一繼承啊，他們就都出去了，不是咱的，不是誰的，對吧？但咱阿爸的菜園子，烤起來的菜好像不能吃，可以啊，對吧？他獨立出去了，說要分手，要分吃，所以他怎麼可以進去走路，他不可以進去走路，他可以淡淡淡客廳，我歡喜煮給吃，煮給吃，不願意歡喜煮給吃，叫他包便當。哦，就是安尼这种关系，所以即马讲吼，安尼台湾民政府的人精神啊，所以伊要修宪效忠，
要甲咱做一阶段桌顶食饭啊，要来甲咱团圆啊，吼，就是安尼来。过来，1925年4月28号旧金山和平条约，日本国，听到不是日本国，不是大日本帝国，日本国那个领域哈，是只有日本那一块，不代表台湾，也不代表冲绳，也不代表韩国，也不代表北方四岛，就只有日本国的总理吉田茂放弃君主立宪制的大日本帝国台澎主权，这叫片面切割哈。日本国政府自治于大日本帝国外。我要问各位，吉田茂的形容是啥物人？那底下底有啥物放弃的？无哈，伊那底下底啥物拢无哈，看看的哈。只是伊安尼写，没有瞒骗全世界哈。唔是你的物，我要，这个比方就安尼，足简单的啦哈。你的物件，你会当放弃；我的物件，我会当放弃；你的物件，我该当甲你放弃。袂使，除非你有代表，对吧？天龙教叫吉田茂代表伊来放弃台湾，无呢？因为伊无效忠义啊，伊伫个1946年就无效忠义，1952年咪啊代替伊做工课。好，所以大家知影吼，日本甲大日本无共哦。吼，啊，国家元首甲啊做迄个啊做政体元首甲国家的元首是无共的哦。过来，1972年5月15号，大日本帝国琉球民政府解散，编入日本沖繩縣、冲绳县、旧金山。和平条约局限是新日本新宪法的日本国的证据，哦，这是干那日本新宪法的日本尔，唔是全部大日本帝国，无包括台湾嘛，无包括琉球。因此，日本国向俄罗斯爱北方四岛，向韩国爱主岛，全部拢爱袂着，因为主岛甲北方四岛是踮啥物人的户口名簿里面，伫台湾内底啦。就是日本天皇的，啊，日本天皇的政权的使用者是啥物人？纯咱尔，所以北方四岛上爱一套，台湾人爱一套，韩国主导，啥物人爱一套？台湾人爱一套，日本人敢有权？无权哦，日本人有权啦，不过是日本国的人无权哦。哦，全世界敢那一个中国，不过有两个日本，一个就是日本国新日本，一个就是大日本帝国台湾民政府。新宪法、新日本的宪法所规定的主权领土范围，没有包括整个大日本。台湾是被包括在大日本帝国宪法里面，在日本国宪法外面，所以唯一继承大日本帝国宪法的主权。所以咱即个有讲要去告南海，讲有人去甲咱迄个造迄个咱的后院遐，甲咱抽白。背靠油站，讲要甲咱抽油，咱来赶走无？哎呀，虽然我无技术好抽，我嘛袂当互别人抽啊。毋是有技术的人都会当抽呢，迄阮兜呢，是毋是？啊，一挂人伫咧迄个越南、啊菲律宾、中国、美国、哦啊印度、啊印尼一大堆国家，但迄南海遐，拢当阿哩互相抢来抢去。嘿，安怎呢？我甲各位报告，咱兜的后院一群贼仔，当安尼偷高丽菜，偷到当冤家。啊，高丽菜是啥个？咱的呀。啊，所以咱来主张，咱来建立咱家己的政权来讨这个公道吧。哎，好。还是好，迄个天气较啰嗦。所以即马目前台湾大日本帝国主要的政体，存咱台湾配偶台湾民政府，哈，台澎群岛是目前大日本帝国唯一的护长，啊，日本、琉球、北方四岛、主岛、新南群岛，均是大日本帝国台澎群岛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进前江泽民拢讲咱台湾是神圣不可分割，尾啊，咱去告美国了，伊怎啊唔敢阁讲？我咱即摆讲，你即个日本拢是我的囝，哦，我大日本帝国的囝，你来甲我当来。哦，恁是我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你们当年的那个分割条约哈，没有写得很完全哦，那个有瑕疵，所以唔只咱去告的时阵，美国的法官问迄个美国政府的啊做迄个律师哈，问一句话：旧金山和平条约敢有效？尾啊，伊个硬讲有效，有效代表伊承认嘛。啊，伊无效的原因是安怎？因为吉田茂一个人，一个战败的首诶啊做诶总理。去骗48个国家帮伊承认，讲
即旧金山和平条约二 A 到二 F 加的物件，我曾经拥有，那我放弃了。哎、欸，我放弃了，有没有说要给中国？没有，那会还给谁？还给授予他权力的大日本帝国天皇啊！你知无？我甲阮某结婚，啊，若就是讲离婚的时阵，然后迄个囝送的，囝我不爱滴啊，不是我的啊，我不爱滴啊，吼，嘛是因妈妈的嘛，啊，是不是因是阮丈人的孙，同款了事嘛？不管囡仔伫我饲，还是阮某饲，拢同款呐。所以所延伸的部分其实就是在和平条约第二 A 到 F， 就是全骗全世界在战，因为战争的时阵吼，没有领事馆，没有互设领事馆，是敌对关系，所以撤退领事馆。所以他这个二 A 到 F 是在逼48个国家在骗啊，48个国家承认大日本帝国在战时的战争时段，这个二 A 到二 F 的整个政体关系。所以清帝国。李鸿章，吼，甲午战争战败的时阵，各地赔款。吉田茂战败，日本国战败，吉田茂安那，搁咧扩张领土咧，搁咧骗48个国家承认讲，这个所在我拢曾经拥有。可是他没有讲，战争不能转移主权呐，吼，因为战争不能转移主权的关系，所以曾经拥有就是永久拥有了，吼，是日本天皇永久拥有。时间到了啊，大家晚休困，那个吃饭，好啊，然后有问题，咱谈咧书店啊，先咱再过做一个那个交流，好，啊，要爱那个 PowerPoint， 恁会当去改起，好，感谢大家，谢谢。各位好，我们请 Kitty。今日哈克，各位请稍等一下哈。各位同心，大家好。我有两件报告哈。第一件是吃饭后，要参加妇女会的，到一楼会议室来。啊，第二件就是讲，要做卸妆的，到那个咖啡